大胆假设，小心求证，合理质疑，颠覆历史。大家好，我是陈启鹏，今天又来帮各位颠覆历史了。讲到三国盗墓祖师爷，我想大家应该都会想到曹操，因为曹操在中国盗墓史上是一个标志性的人物，而且他为了高效率、有组织的盗墓，还因此特别成立了中国第一个也是唯一的一个盗墓机构，而且还因此设立了发丘中郎将以及摸金校尉这两种官职。那发丘就是挖掘丘陵，就是挖人家陵墓；那摸金就是摸人家的陪葬品。所以从这两种官职来看，它确实是为了盗墓而设，没有错。可是我们要问，盗墓是一件见不得光的事情，那就算曹操再怎么样肆无忌惮，也应该不会大张旗鼓告诉人家说我有盗墓。那因此我们要问，那这种缺德事情是到底是谁传出去的呢？讲到这个传出去的人还蛮有名的，那就是建安七子中的陈琳。陈琳后来投到袁绍的麾下，成为袁绍的谋士。那后来为了师出有名，讨伐曹操，还特别写了一篇文章，叫做为袁绍习豫州文。那所谓的檄文，就是发兵前的公告，就是说自己是顺天应人，要讨伐曹操就对了。因此，在里头就提到了许多曹操的罪名，像譬如说，他提到说，汉文帝的同母弟弟就是梁孝王。那梁孝王的墓本来好好的哦，结果曹操居然率领军队闯进去，还把里头的陪葬品通通都拿走，而尸首则随意弃置，使得天子悲伤，百姓伤怀。而且不只是如此，他后来食髓知味之后，还特别成立了盗墓军队，设置了两种官职。于是曹军所到之处，所有的大墓都无所不挖，而挖完的坟墓里头的遗骨也都到处弃置，让他们曝尸荒野。那以曹操位居三公这种高位来看，那居然做这种天怒人怨的事情，那不应该好好的去讨伐他吗？好，陈琳的这一篇檄文讲的是头头是道啊。那于是我们后来去检视这篇内容，发现还蛮有许多的疑点的，至少就有3个。那第一个就是根据现代考古研究，就是梁孝王的墓虽然有被盗墓，但是他的王后距离不到200公尺，却完好无缺。后来考古人员从里头起出的文物，各式各样的珍贵文物，居然多达2000多件。那于是我们就要问，如果曹操真的指使人盗墓的话，他有可能舍易取难，去挖这个很难挖的梁孝王的墓，却放过这个旁边规模比较小又比较好挖的王后墓吗？第二个疑点就是，当时曹操去挖这个梁孝王的墓，那说是天子哀伤，百姓伤怀，原因是因为这个梁孝王呢是汉文帝的弟弟，也就是他是汉室道统的祖先。那我们就要问，当时曹操奉天子以令不成哦，也就是说，他有可能一方面尊奉天子，以维护汉室道统自居，但一方面又甘冒大不韪，去偷盗人家祖先的墓吗？你说有可能做这种矛盾的事情吗？第3件事情就是在陈琳的这篇檄文里面有坐实了曹操盗墓的罪名，但是呢，在其他的正史之中，却完全没提到这件事情，也就是《三国志》里面并没有提到说曹操有盗墓。那如果曹操真的盗墓，《三国志》不给他写上一笔吗？所以就至少会有3个疑点。那于是呢，我们就要问啊，那如果说
陈琳的说法是正确的话，那到底问题出在哪里呢？我们先从陈琳的这篇檄文来看好了。那陈琳这篇檄文是为了讨伐曹操所作，那当然他会想尽办法去抹黑曹操，因此我们可以看到说，它里头有些罪名，如果不是捕风捉影，就是夸大其词。怎么说呢？我们就以他这篇檄文后面对于曹操祖父曹腾的指责好了，我们来看到曹腾在陈琳檄文里面的评价真的是非常的糟糕，说这个曹腾啊，跟这个中常侍等人狼狈为奸，而且还并作妖孽来伤化虐人。讲的好像就是荼毒百姓的罪魁祸首，对不对？可是很有意思哦，在其他史学家的评价里面，曹腾并没有那么糟糕。我们来看到范晔，那范晔呢，他在里头有特别提到说，曹腾参建还之策，那续以武侯合谋，还使得恩顾主心，中外服从。那从这一段话来看，这个曹腾反而是安定朝廷上下军心的一个重要的推手，对不对？那我们再看看西晋文学家司马彪，司马彪也称赞曹腾说他好进达贤能，终无所毁伤。也就是说，对司马彪而言，这个曹腾做的其实是很不错的。于是我们来看两种极端的评价，你会不会觉得这中间就有蹊跷之所在呢？所以我个人认为，陈琳为了坐实曹操的罪名，于是呢捕风捉影，而且呢夸大其词，把一些好的评价也都把它讲得非常的糟糕。那于是我们回过头来看陈琳对曹操的指责，是不是也有相同的情形出现呢？而且值得一提的是，当时陈琳这篇檄文发到曹操这边之后呢，曹操努力去看，结果看的过程中，他严重发作的偏头痛，居然都忘了头痛。所以后来曹操对人家开玩笑说：“陈琳文笔之好啊，好到我连头痛都可以忘记。”这也就是成语“文欲头风”的由来。那这一段话，不知道是不是他顾左右而言他。不过后来啊，袁绍在官渡之战之后战败，那陈琳归降曹操。那当时曹操把这个陈琳叫过来说：“哎呀，好，你为袁绍做事。”来说我有罪，那是没有错。可是你怎么可以讲我父亲跟祖父的坏话呢？那于是这个曹操呢，就是有提到说他不满的地方，可是在这一段话里面，并没有提到说他承认还是否认自己盗墓。那我们要问啊，那曹操对陈琳到底有没有成见？其实并没有，因为后来陈琳归降之后，曹操还让他当军师祭酒，这个军师祭酒就是首席幕僚。那曹操很有名的一个谋士郭嘉也当过，可见这可是一种重用哎。那于是我们来看，那这样的一个记载，还有这样的一个说法，我们都没有办法从曹操的反应之中看出到底曹操对盗墓这件事情是肯定还是否定。那因此呢，很多人就认为说，曹操盗墓都是陈琳捕风捉影而来啦，并不是他真正有做这件事。所以说曹操是三国盗墓祖师爷，这是太污蔑他了吧？好，不过我个人针对曹操的反应以及陈琳的指责来看，我基本上我做了一个大胆的推测，就是曹操本身确实没有下令做盗墓这件事情，可是他的手底下却有做这件事情。怎么说呢？我们都知道，曹操手底下有很多的军队都是由黄巾军收编而来。那收编来的黄巾军，
他很多都是有三教九流之辈，那当然也不乏这种盗墓贼啦。好，于是这些盗墓贼在行经大墓之时，可能心痒难耐，于是呢就给他下去，好，给他摸金一下了。事后这样的行径被曹操知道，那当时曹操正好为军中没有粮饷所苦，于是呢就把这些人叫过来说：“哎呀，我知道你们有盗墓，那于是你们只要把你们盗墓的那些金银财宝贡献出来的话，我就既往不咎。而且如果你们还给我更多的陪葬品的话，那我将会给你官职哦，给你们个摸金校尉或发丘中郎将这2种官职。那这样的一个传言，很有可能经由第三者传了出去，因为曹操在讲这些话的时候，一定有旁边的人有听到。传出去之后，就变成曹操有盗墓，那陈琳因此把他坐实成为曹操盗墓的罪名。那各位不知道觉得说我这样一个大胆的推测是否有理呢？因此，我个人认为曹操本身没有盗墓，那但是曹操的手底下既然有盗墓，那曹操也认为没什么好为自己辩解的。事实上，曹操对于自己一生所做的事情，通常都不太做辩驳。怎么说呢？因为他认为说，我呢就是以行动来表示，那于是口舌之争是没有意义的，所以别人对他的误会，他都慨然受之。你说他好杀，他就好杀；你说他残忍，他就残忍；你说他喜欢掌握大权，他就掌握大权给你看。但是他不会告诉你说，他的残忍是为了自保。他的好杀是为了立威，他的喜欢权力是为了拯救天下苍生百姓，不让那些百姓受到战乱的荼毒。那因此呢，我们可以看到说，这曹操之所以不对自己的行为做辩解，也许是出于他的浪漫，他要告诉人家说，我不跟你做口舌之争，我也不跟你做表面上的辩驳，我只用行为给你看，我的行径到底做得如何，你说了算。因此呢，我觉得这是曹操他身为文学家的浪漫。所以我们可以发现说，他对于陈琳的指责几乎没有任何辩驳，他只是认为说陈琳不该把我的罪名一路上推到父亲跟祖父而已。那由此来看，曹操盗墓的罪名是不是可以稍稍被洗清呢？那于是我们要讲说，曹操也许没有盗墓，但是呢，有个人倒是真的有盗墓，就是派陈琳来说曹操盗墓的这个人。这个人是谁？就是刚才讲的袁绍。那这个袁绍呢，他在《三国志》里面有特别提到说，他手底下的将士有盗墓。怎么说呢？我们来看这2句话。他有提到说，那在《三国志》说，袁绍手底下的士卒横征暴虐，那掘发丘垄。那这里的掘发丘垄很明显，就是他们常常去偷挖人家的坟墓。那于是后来有个名士叫做崔琰，那崔琰因此跑去见袁绍，然后对袁绍说：自古先贤呢，都说必须要约束自己的将士，才能够好好的发挥战力。那不然你做任何的努力，通通都是不会胜利的。那而今你的领地之内，到处都有遗骸，这边曝尸荒野，你应该派你手底下的将士去把它收拾起来，那这样子才能够展现你的仁德，那于是人民才会对你心悦诚服。那于是从
崔琰对于袁绍的劝谏来看，是不是袁绍本身也知道他手底下的人有盗墓，甚至知道之后还不制止，才会一而再再而三被人家知道。后来《三国志》才因此把它写进去，因为这都人尽皆知了嘛，证据是昭然若揭嘛。所以，如果你问我说那谁真的有盗墓，我就要跟各位讲袁绍确实他的军队有盗墓，因为曹操军队有盗墓，那只是一种传言。可是袁绍盗墓，那个是在正史之中，《三国志》有提到。因此，我们回过头去看陈琳檄文的3大疑点，也正因为曹操他自己没有盗墓，是手底下的士兵盗墓，所以这些士兵当然不会做很好的周全的探勘，只要看到大墓先挖再讲。这也是他会到了梁孝王的墓，却错过王后墓的原因，因为并非有组织的去进行这样的一个盗墓行动。第二个，也因为是传闻说曹操手底下的人有去动到汉天子祖陵的一个祖先陵墓的一个盗墓，所以汉天子虽然很难过，但是他也不会去指责曹操，因为不是曹操做的嘛。那也因此，连曹操是否有下令盗墓都是一个传闻，就更不要讲说他手底下的人到底有没有做这件事情，是死无对证啊。因此，既然没有证据，《三国志》当然不会把它写进去。你说有没有道理呢？所以综合这几点来看，我不认为说曹操真的有下令人家盗墓。不过呢，那于是我们在看到说，曹操他有提到那个设置发丘中郎将跟摸金校尉这2种官职，那他真的有成立这2种官职吗？也有许多人质疑，因为在正史之中或史料里面，并没有真的有提到这2种官职的成立，那都只有陈琳的檄文里面有提到。因此呢，这样子来看，那曹操真的没有去特别设置中国第一个盗墓军队，对不对？不过呢，这2种官职到日后倒是有一个帝王真的把它给成立出来了哦。那这个帝王呢，就是南朝刘宋废帝刘子业。那这个刘子业其实是一个非常荒唐的皇帝，多荒唐呢？他跟他的姐姐三英公主乱来，而且看到自己的亲姑姑长得非常漂亮，还直接把她藏在宫中，换了个名字，然后说这个姑姑不知道到哪里去了，可是实际上却把她收为自己的妃子。而且刘子业实在太荒唐了，那他老是疑心说他的叔叔们想要夺他的皇位，因此呢，他对他的这些叔叔们呢多加贬义，大杀宗室。像譬如说，他就对其中的建安王呢跟刘修呢有特别提到说，修佑有特别提到说我呢听到曹操有设置摸金校尉跟发丘中郎将这2种官职，那我就让这2位叔叔来担任吧。那于是后来刘子业就真的把这2种官职成立出来了。可是你听也知道，他真的设立这2种官职，只不过是为了要讥讽他2个叔叔做一些见不得光、偷鸡摸狗的事情，是为了抹黑他们，并不是真的要他们去做这个盗墓的工作。那因此呢，那说刘子业真的有设置这个2种官职，而且有发挥实际作用，那也未必。不过这个刘子业其实在历史上真的是很夸张，有机会我们再来帮各位讲讲这个人渣帝王。讲到三国群雄之中，那曹操盗墓是广为人知，不过有个君王他盗墓是大家罕为人知的，那这个人就是孙权。
说孙权盗墓，各位一定跌破眼镜，怎么可能呢？他不是在东吴待得好好的吗？那其实有不少的史料都提到他有盗墓，像《水经注》啦、魏略等等的哈。那这些书里面提到他盗谁的墓呢？他盗的墓是西汉初年长沙王吴芮的墓。那这个长沙王吴芮，那他据说是春秋时代吴王阖闾的后代，然后在西汉初年时还担任刘邦的诸侯王，所以他死后也因此能够以超高规格的帝王之礼下葬。那这种超高规格的帝王之礼就叫做黄肠题凑。所谓的黄肠，就是薄木去皮之后露出里面淡黄色的木心，那古人把它称之为黄肠。那所谓的题凑，就是用木头做成的矩形结构，因此黄肠题凑就是用薄木做成的棺椁或木饰就好了。那为什么非得用薄木不可呢？原因是因为这种薄木密度非常之高，那它防腐耐潮，正好适合棺木或者是棺椁所使用。而当时孙权为什么要去偷盗吴芮的墓？不是为了他的金银珠宝，而是为了这个黄肠。原因是因为当时孙权的父亲孙坚过世，那他想要为自己的父亲盖一间庙。可是他搜罗自己境内的薄木，通通都被砍光了。想想也是啦，从西汉到东汉，所有的帝王或者是皇室都要用这种黄肠的话，哪有那么多可以砍？于是地上找不到，怎么办呢？往地下找。所以孙权去到这个吴芮的墓，说穿了就是锁定他的棺椁墓室里面的黄肠，也就是里头的薄木。而且呢，当他去开挖吴芮的墓的时候呢，据说还蛮出现一些神奇的状况。怎么说呢？这个吴芮的墓，据说他的棺木一被打开之时呢，里头就喷出毒烟，而且这个毒烟呢，后来蔓延出去，遇到火把的火，还火舌四散，结果进去墓中的那些将士，通通都被烧伤，有人还被烧的是凄惨不已，哀嚎不已哈。那再接下来，那他们继续去开他的内棺，结果打开内棺之后，发现这个吴芮居然面目栩栩如生，完全没有腐败的情形，而且身上的衣服都鲜艳如新。更夸张的是，据说他好像就在睡眠，有隐隐打鼾的感觉。各位，你听起来会不会觉得有点毛毛的？其实不会，为什么？薄木既然防潮耐腐，那就代表着它的隔绝效果非常的好，当然也能够对遗体做一些既定的保护措施，也就是不会那么快腐败。不过呢，那手底下的将士是怕得要死啦，孙权看了也很奇怪啦，但是呢，却没有阻止他去继续盗墓。不过他没有去破坏他的棺椁，而是把他的棺椁好好安放，把他的薄木通通都拿走，就是这么简单。不过这一幕后来被那个一起去跟孙权盗墓的亲信记下来，那这个亲信后来到安徽寿春这个地方，那无意之中因缘际会遇到了吴芮的第16代子孙，叫做吴刚。那当时这个亲信一看到吴刚，就觉得，哎呀，怎么那么面熟啊？那于是他就问这个吴刚的家世，那吴刚一一道出自己的家世，那这个亲信就因此恍然大悟，说：哦，原来如此啊！你跟你的16代祖先长得是蛮一模一样的哦，只是身材矮了点。那这个吴刚听了就觉得奇怪啦，你怎么会有机会看到我家的祖先呢？
这个亲信也不避讳，就把他跟着孙权去到吴芮的墓的情形说了一遍。那既然是君王盗墓，那这个吴刚也不能说什么。不过吴刚事后有问，那你们把伯墓拿走之后，那这个吴芮我的祖先的墓有没有好好安葬？亲信还告诉他说有哦，我们后来把这个伯墓抽走之后，就把那个长沙王吴芮的墓另外找地方好好安葬下去了。所以由此看来，这个孙权确实有到长沙王吴芮的墓没有错，而且为的就是里头的伯墓。那不过孙权所到的墓不是只有这一个，他还有到另外一个人的墓。那这个人的墓就是南越王的墓。那南越国本身传5代，那其中第1代的南越王叫做赵佗。那这个赵佗活了106岁哦。那他一生前搜罗了许多的奇珍异宝，后来通通都陪葬在他的陵墓之中。而且他的奇珍异宝之中有一项最珍贵，那这个最珍贵的东西就叫做阳岁珠。那这个阳岁珠是什么东西呢？那根据史料说，这种阳岁珠是从西域流传而来。那当时它的功能很特别，就是只要对着阳光一照，就能够生烟起火。各位一听到这样的一个叙述，一定很快就联想到，这就是很普通的凸透镜原理嘛。可是当时的人们没有这种科学知识，那于是看到这个阳岁珠如此的神奇，那于是就把它奉为是奇珍异宝。所以后来赵佗还特别指定这个阳岁珠要陪我下葬。那于是这个孙权呢，一听到说自己的国境内有这样的一个陵墓，而且呢里头还藏有许多的奇珍异宝，当然不会甘心放过，所以后来他就派了一个手下胶州从事吴虞去寻找赵佗的墓。那这个吴虞呢，在这个南越国境内呢，走遍了名山圣水，通通都没有发现。结果呢，却无意之中发现了另外一个南越王的墓。那这个南越王的墓就是第3代赵婴齐的墓。那这个赵婴齐的墓呢，它其实呢就是葬在这个山中。那后来无意之中被吴虞发现。那吴虞从中取出了些什么样的珍宝呢？据说这个赵婴齐身上穿金缕玉衣，身上的装饰品通通都是由黄金打造，而且里头还有36颗金印，以及3把龙形宝剑。听起来很像，很不错。可是呢，这跟我们所想象的有许多的奇珍异宝实在差太多了，对不对？所以后来孙权不死心，要这个吴虞继续去找。结果呢，吴虞再怎么找都找不到前2代南越王的墓。那不过吴虞找不到，并不代表后人没找到。那在1983年时，中共考古队找到了第2代南越王的墓。那这个第2代南越王，他们起出来的金印啊、玉脚杯哦，光是这些珍贵的文物就多达1万多件。听到这样的规模，你有没有觉得非常的惊讶？所以可想而知，这个第2代的南越王里头的陪葬品就已经如此之多，那赵佗的墓那还更得了，对不对？那也因为这个第2代南越王的墓东西实在太多了，后来还干脆在这个地方设置了一个博物馆，而且呢，这个南越王的墓还被誉为是中国近代5大考古发现之一，你就可以想见里头的东西有多么的珍贵。只可惜第1代南越王的墓还是没有找到，就对了哈。不过呢，孙权呢到了这个墓之后呢，确实也就把这个赵婴齐的墓的东西通通都带走。因此呢，我们总计孙权这2次盗墓行为，
第一次你还可以说是为先人盖庙，是情有可原。可是第二次他去到这个南越王的墓，可就是那个史书记载有证哦，只不过是这样的一个记载，也多是在拜官野史之中，《三国志》里面并没有提到。所以如果你要问说曹操盗墓跟孙权盗墓哪个比较可信？那这样子，曹操还比较落实，因为好歹陈琳的檄文里面有提到，而曹操本身并没有辩驳，所以从这个地方来看，孙权的盗墓还有斟酌的空间，这也是他罕为人知的原因。也因为孙权有盗人家的墓，所以后来在他过世之前，他也设计了许多的机关来防止人家盗墓。那他选择的就是在那个南京的梅花山来修建自己下葬用的讲陵。可是如果你要去看他有什么机关的话，现在看不到了。因为这个地方后来成为明太祖朱元璋跟他的马皇后的明孝陵，那于是这个明孝陵呢，后来成为朱元璋的墓，还有一个很特别的民间传说，那说是当时朱元璋派手底下要去建陵墓，然后无意中发现这边已经有孙权的墓，所以他的手下就往上呈报说，希望把孙权墓移走。哪知道这个时候朱元璋对这个手下说：“孙权也是一条好汉，就留着他为朕守门吧。”所以后来就把孙权墓前的2对。一对石麒麟把它牵走，那其他的遗址都仍然完好无缺，原本就在原地，不去动它。可是我们现在如果真的去梅花山去看的话，会发现孙权的墓只剩下了一点小小的那个墓冢，也没有碑表。那于是我们就要问呢，怎么会只剩下这么目视小小的碑表呢？那莫非这个地方不是真正孙权的墓？因为按照道理来说，孙权的墓按照传说应该是维持他帝王般的规模，不会一个小小的墓冢，而且还没有任何标记，没有碑表。因此呢，有怀疑就要破疑，那有考古队呢，就因此想要找孙权墓的下落，于是他们用了一种很特别的技术，叫做磁测技术。那这种磁测技术呢，是一种浅层探勘，只要地底下有墓室，或者是有金属、砖瓦等陪葬品的话，那这个磁力线仪器的磁力线就会有波动。那不过各位一听这种方法，也知道它就是水磨的功夫，需要耗费人力、物力还有时间去慢慢进行探测。所以这个考古队，你知道他花多久时间吗？1年。还好1年就给他找到一个疑似孙权墓的地方。那据说他在这个孙权墓的遗址这个地方发现了一个15公尺的石室，然后还有连接这个石室的墓道。所以他们找到之后非常的开心，就随即破坏这个墓道。哪知道呢，这个墓道突然冲出了许多的地下水，应该是经年累月累积的结果。那结果这个地下水这么多在里头堵住了这个墓道，怎么办呢？调抽水机来抽，结果他不断抽，抽了好几天之后，终于让这个墓道的水都抽干了。眼看着孙权墓的他的石室即将要水落石出喽，就在这个时候，考古队的负责人突然喊停，下令终止一切开挖行动。各位听到这里，你有没有觉得很扼腕？都到最后临门一脚了，干嘛不继续挖呢？那考古队负责人是说，基本上如果发现大墓的话，必须要呈报上级，要上级核可之后才能够进行开挖。这是中共现在它的法令有规定，如果不经许可、不经申请就开挖，那视为盗墓。盗墓可是要最重判处死刑的哦。
那所以考古队之前在申请的时候，只申请要探勘，并没有说在申请确认有古墓之后可以进行开挖。那既然没有办法开挖，那再申请就好了，对不对？可是呢，无论是地方政府或中央，都通通下令不准开挖。所以后来这个孙权墓怎么办呢？负责人只好把原本挖出来的土通通回填，那于是就保持它原本完好的样子。那当然，各位一定会觉得很扼腕。那既然都已经开挖到一半了，衣服都给它洗下去，就把它洗完吧。但是呢，这也是有道理的，因为中国大陆现在值得开挖的墓葬实在太多了，光是秦始皇陵都还没有开挖完。如果我们去挖孙权墓的话，是不是要耗费更多的人力、物力以及时间呢？因此，与其在这样子很匮乏的情况下仓促开挖孙权墓，我们不如等日后有机会好好的再来进行考古研究。那当然，如果日后真的有考古成功的话，很可能会出现一些新的事证来改写三国故事，那又会有给我们更多不一样颠覆历史。因此呢，在这里我就要引用一句古代说书人最后的结尾惯用语，也就是预知后事，请待下回分解喽。那讲到孙权的墓，有人开挖；那讲到曹操的墓，也有人盗墓。那不过呢，在三国群雄之间呢，有个君王的墓是没有人开挖的，这个人就是刘备。那我们根据《三国志》里面知道说，刘备在白帝神病死之后，后来就被送回成都，下葬于惠陵。而这个惠陵后来呢，也下葬了他的甘夫人跟吴皇后，所以这个刘备墓就成为夫妻三人合葬墓。那于是，在这么多年过后，那都没有被人家破坏。天灾人祸甚至战乱都没有波及到刘备墓，因此刘备墓到目前为止都还保持它的原貌。可是，身为一个帝王墓，怎么没有人去开挖呢？那于是呢，有人就认为说，应该是大家无法锁定刘备墓真正的位置，因为光是民间传说，刘备墓至少就有3个，那因此呢，那就是让盗墓贼无从下手的原因。那到底是哪3个墓呢？第一个墓就是成都市的武侯祠。那这里的武侯祠旁边就是惠陵，也就是《三国志》里面提到的惠陵。那这个惠陵呢，封土高12公尺，那长约180公尺，那规模算是相当的大啦。可是很多人都怀疑说，这里到底有没有葬着刘备？因为南宋著名的学士任渊就曾经有说，这里并非刘备真正的墓，它只是一个弓箭冢而已哈。那事实上，我们现在去看到这个地方，那后来有经过许多的重修或重建，像你看到的这些砖瓦，它就是在道光5年的时候才重修，所以为了纪念起见，上面才有几个字，就是汉昭烈皇帝之墓。那所以由此看来，里头到底是不是真有下葬刘备，还是个未知数，搞不好只是一个类似衣冠冢的弓箭冢，也就是用他生前的弓箭葬在这里而已。那因此，那刘备墓有没有在这里呢？这是大家第一个存疑的地方。那第二个陵墓呢？第二个地方呢，据说是在彭山的莲花村。那这边自古就据说有一个皇陵，它的形式规模跟西汉帝王陵，跟汉朝的帝王陵墓非常的相似，而且民国以后还有人自称是刘备的后裔来在这边守墓，而且当地还有很特别的传说，说是当年刘备死后，诸葛亮
秘密替他移到这个地方下葬。那为什么要移到这个地方来下葬？因为莲花村的四周围据说有9座小山，那就好像9片莲花一样，而中间的皇陵就是莲心。而这样的一个配置，在风水学上是一个很特殊的风水宝地，叫做九龙回头望。那这种九龙回头望，在中国只有2个地方才有，一个就是北京13陵，那另外一个地方就是这个地方。那因此呢，诸葛亮为刘备选了这么一个好的地方，也不对外宣称，所以自古只有这边的居民只有听到说这里有皇陵，但是是谁其实是不知道的。而且当地村民还传说这个皇陵非常神奇，谁胆敢把这个皇陵的砖头拿回去家里用的话，家里就会出怪事，那不是病啊，就是死啊，要不然就是发疯啦。但是很神奇的是，只要把砖头放回去，一切又会天下太平。那只不过是除了有彭山县志有提到之外，没有其他任何史料有提到说这边有刘备的墓。那因此，刘备的墓到底是否在这边，也有许多人存疑。那第3个地点呢，就是在重庆的奉节。那重庆奉节葬有刘备的说法，其实是来自一个很有名的学者，叫做郭沫若。那这个郭沫若呢，他偶然来到奉节这个地方来考察，结果发现刘备死的时候天气非常的炎热，而当时的技术也应该没办法做到很好的防腐。而从奉节到成都，你可以发现路途十分的遥远。你说在这样的情况下，要千里迢迢把尸身不腐的运回成都下葬，难度实在太高了。所以呢，这个刘备并没有葬在惠陵，也没有葬在旁边不远的莲花山，而是就地就葬在奉节这个地方。这是郭沫若个人的说法，也有几分道理就是了哈。那当然，我们会说，既然有3个地方都不确定是不是刘备墓，那开挖不就得了吗？好。不过，截至目前为止，当地政府并没有开挖许可。那事实上，在中国大陆有很多地方的陵墓都被列为是全国重要文物保护地，原因是因为没有足够的人力，是没有办法好好进行考古跟开挖的。那因此呢，这个陵墓到底是哪一个才是刘备的墓呢？至今仍然成谜，我们就等日后再来分解。那值得一提的是，来给各位一个茶余饭后的材料。那有网友呢整理了这个刘备墓到底会有什么宝贝。我们知道刘备生前其实还蛮自奉简约的哈，所以呢，在他的墓里面应该没有什么特殊的奇珍异宝。不过有人认为应该有3项特殊的宝贝。那第一个就是他使用的佩剑，叫做双股剑。那这个双股剑呢，在罗贯中的《三国演义》提到说，当那个刘关张大战吕布之时，用的就是这种双股剑，也就是后来的鸳鸯剑。那鸳剑是由海外寒铁所铸造而成，那鸯剑呢是用白金玄铁所铸成，那所以都削铁如泥啊。那这2把宝剑既然是刘备生前所用，当然会好好让他下葬。那只不过是刘备到底是不是用宝剑呢？在《三国志》有提到说刘备用戟，也有提到说刘备用刀，就是没有说到用剑。那因此里头会不会有这种双股剑，其实都还是个未知数。那第2个宝贝则是所谓的固印剑法。那这种固印剑法在古书正纪里面有提到说，那刘备呢有一个固印法，那是5剑之一，5种剑法之一哈。那这种固印法就是相互照应嘛。不就是双剑吗？双股剑、鸳鸯剑才会互相照应嘛。
那只不过是前面我们提到说，不可能有宝剑的话，那也不可能有这种剑法。那于是阵纪的说法从何而来？这也是个问题。那第三个宝贝倒是真的会存在，那这个宝贝就是卢铠。那卢铠其实就是古代将士的身上穿的铁甲，那只不过是尊贵的人还会用金线穿银片来去加强防护。那刘备既然是武将，又是帝王，当然会有最高等级的卢铠。那只不过是整理的这3样宝贝，到底是否会真的存在呢？也纯属臆测之词，我们可能要等到日后开挖的时候才能够确定。所以，我们林林总总讲到这边，我们会发现说，有许多的文物或者是谜团都跟盗墓有关。为什么？因为古代没有考古学啊，所以很多的文物都是由盗墓而来。因此，有机会会来帮各位再好好来讲一下盗墓到底给了我们什么样的谜团的解惑。那因此，今天的颠覆历史就讲到这里。好，大胆假设，小心求证，合理质疑，颠覆历史。那陈启鹏的颠覆历史，我们下次见哦。